欢迎来到今天的节目，我是小玉。我是小新，大家好。我们的节目就是想用最简单的中文陪你把中文一句一句说出口。对，那小玉，今天我们聊什么？今天的话题特别实用，可以说每一个学中文的朋友都躲不开它。哦，躲不开？你这么一说，我更好奇了。就是自我介绍。自我介绍？哎，你还真说对了，这件事真的躲不开。认识新朋友要自我介绍，上中文课第一天要自我介绍，找工作面试的时候还是要自我介绍。对，可是我发现很多同学一听到来介绍一下你自己吧，头一下子就大了。哈哈，我想起一位朋友，他中文学了1年多，平时聊天没什么问题。可是有一次，在一个聚会上，别人请他自我介绍，他站起来说了一句：“大家好，我叫马克。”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啊，卡住了。对，大脑一片空白。后来他跟我说，那30秒比3个小时还难受。哎，我特别能理解。其实很多人不是中文不够好，是没有准备，也没有方法。没错，所以今天我们就把这件事一次说清楚。听完今天的节目，你会有一套属于你自己的自我介绍，3句话就能让别人记住你。3句话就够了。3句话就够了。如果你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开始今天的节目，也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新的节目了。好，小新，那我们先聊聊为什么这么多人觉得自我介绍难？按说介绍自己应该是最容易的啊，自己的事自己最清楚。问得好，我觉得有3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，自我介绍总是出现在最紧张的时候。最紧张的时候，你想啊，什么时候需要自我介绍？新的班级、新的公司、新的朋友，全是新的，人人都在看你，你是全场的中心。人一紧张，会的中文也忘了一半。对，紧张是个大问题，而且自我介绍总是排在最前面，一个新的地方。你说的第一句话就是它，第一句话说不好，人就更慌了。是的，它是开头，没有热身的机会，这就是第一个原因。第二个原因呢，是很多人背了一个很硬的模板。很硬的模板。就是那种，我叫马克，我今年25岁，我来自德国，我喜欢中国菜。哈哈哈，怎么办？这样的自我介绍，我好像听过100遍。对吧？这样说没有错，但是它像在背课文，你背完了，别人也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场面一下子就冷了。说完就冷场，这个真的很尴尬。那第3个原因呢？第3个原因最容易被忽略，很多人从来没有真正练过它。啊，这话怎么说？你想，我们练听力、练汉字、练语法，可是自我介绍这30秒，你专门练过吗？大部分人都是到了现场才第一次开口，第一次做的事当然做不好啊。有道理，没练过的事，谁做都难。所以你看，紧张、模板太硬、没练过，3个原因放在一起，自我介绍就成了一座小山。那我们为什么一定要把这座小山翻过去呢？说的不好就不好呗。哎，这你可说错了。自我介绍就像一扇门，门打开了，别人才能走进来，认识你。门要是没打开，你中文再好，别人也看不到。一扇门，这个说法好。而且这扇门每认识一个新朋友就要开一次。对，把这30秒准备好，你以后每一次新的对话都会顺利很多。这是花时间最少、用处最大的一种中文练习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来说说怎么做。小新，你刚才说3句话就够了，是哪3句？很简单，第一句，你的名字；第二句，你从哪里来；第3句，你现在在做什么。就这么简单？就这么简单。比如，大家好，我叫安娜，我来自越南，我现在在北京学中文。说完，微笑，结束。
哎，别说，这3句虽然短，但是清楚、舒服，一点都不奇怪。对，我管它叫3句话方法。名字从哪里来，在做什么，这3件事是别人最想知道的，也是你闭着眼睛都说不错的。闭着眼睛都说不错，这一点很重要，因为越简单越不怕紧张。没错，很多同学的问题不是说的太少，是想说的太多。10句话说的乱，不如3句话说的稳。而且这3句话到哪里都能用，上课能用，聚会能用，面试的开头也能用。对，它就像一把万能钥匙。先把这把钥匙拿稳了，我们再说下一步。先把3句话说稳。那如果我想让别人记住我呢？只有3句话，是不是太普通了？问得好，这就是第2步了，在3句话的后面加一个钩子。钩子，钓鱼的那个钩子吗？对，就是那个钩子。钩子是什么？就是一句很具体、有画面的话，把别人的兴趣一下子勾住。比如，别说我喜欢中国菜，这句话太普通了，谁都会说。你可以说，我会做西红柿炒鸡蛋。哈哈，西红柿炒鸡蛋。你看，你马上就笑了，这就是钩子的力量。别人一听，肯定想问：真的吗？你在哪儿学的？你看，对话不就开始了吗？对，一句我喜欢中国菜，对话就结束了；一句我会做西红柿炒鸡蛋，对话就开始了。再比如，别说我喜欢看中国电视剧，你可以说我看了3遍《西游记》。3遍，别人马上会问你最喜欢里面的哪个人物。还有，别说我喜欢运动，太普通，你可以说我每天早上跑步，已经跑了100天了。100天，别人马上想问你是怎么坚持下来的。工作也是一样，别只说我是做电脑工作的，你可以说我做的小程序，说不定就在你的手机里。哇，这句话一出来，所有人都想拿出手机看一看了。对，所以你发现没有，好的钩子一般有一个具体的东西，最好再有一个数字或者一点点意外。3遍是数字，西红柿炒鸡蛋是具体的菜，越具体越好记。我明白了，3句话是门，钩子就是门上挂的小铃铛，别人一听见就想走进来看看。哇，小玉，你这个说法比我的还好。好，那我们继续。第3步，给自己准备2个版本，一个10秒的，一个1分钟的。为什么要2个版本？因为场合不一样啊。在电梯里认识一个新朋友，人家只有10秒钟，你不能讲1分钟的故事吧？哈哈，那确实，电梯门都开了，你还在介绍自己？对吧？10秒的版本就是我们说的3句话，1分钟的版本呢是3句话加上钩子，再加一个小愿望。小愿望？对，就是你跟中文有关的一个小目标，比如我希望明年可以用中文去中国旅行，或者我希望有一天看中文电影可以不用看字幕。哦，这个好，说出愿望的人特别可爱，别人也愿意帮你。没错，1分钟的版本就是名字从哪里来，在做什么，一个钩子，一个愿望，5件事，1分钟，正好。我帮大家整理一下，10秒的版本用在路上、聚会上，1分钟的版本用在课堂的第1天、新公司的第1天。场合不同，拿出来的版本不同。对，就像出门带伞，不一定用，但是带着，心里就不慌。小新，我还想到一个问题，很多外国朋友的名字，我们中国人真的记不住啊。哎，你说到点子上了，这就是第4步，帮别人记住你的名字。怎么帮？2个小办法。第一个，名字要说慢，最好说2遍。我叫安娜，安娜，你慢慢说，别人才记得住。对，很多人名字说得飞快，其实别人根本没听清，又不好意思再问。第2个办法更好用，给你的名字加一个小解释，或者给自己起一个中文名字。比如呢？比如，我叫安娜，安全的安，或者你可以叫我大山，大山的山。这样一来，
你的名字就有了画面，别人想忘都忘不掉。这个真的好用，名字被记住了，才算真的认识了。下次见面，别人能叫出你的名字，关系一下子就近了。对，自我介绍，介绍来介绍去，最重要的不就是把名字留在别人心里吗？小新，方法说了4个了，我突然有一个想法，不如我们给大家做一个完整的示范吧？好主意，光说不练不是我们的风格，这样大家听完马上就知道1分钟的版本到底是什么样子。那我来演，我演一个学中文的学生，叫安娜。现在是中文课的第1天，老师请我自我介绍，大家听好了哦。来，有请安娜同学。大家好，我叫安娜，安全的安，我来自越南。我现在在北京学中文，学了1年了。对了，我会做西红柿炒鸡蛋，是我跟我的中国朋友学的。我有一个小愿望，明年我想一个人用中文去云南旅行。谢谢大家。哇，完美！安娜同学，请坐。小玉，我来给大家拆一拆，这1分钟里都有什么？好啊，你拆。第1句，名字，还带了一个解释，安全的安，别人一下子就记住了。然后，来自越南，在北京学中文，这就是3句话的底子。对，然后我加了钩子，西红柿炒鸡蛋，还顺便说了，是跟中国朋友学的。这一句特别妙，它不只是一道菜，它还告诉大家，你有中国朋友，你喜欢这里的生活，最后还有愿望，一个人去云南旅行。你听，整个介绍不到1分钟，但是有名字，有画面，有愿望，听完就想认识你。而且大家发现没有，安娜用的全是最简单的词，没有一个难词。对，这一点特别重要。好的自我介绍不是用难词，是把简单的词用在对的地方。说得太好了，难词会让你紧张，简单的词才让你自由。好，示范也做完了。不过小新，我还想补充最后一个小心思。你想，自我介绍说完了，接下来一般会发生什么？接下来，别人会开始问你问题啊。对，所以聪明的做法是提前准备好一个问题的答案。这个问题10个人里面有9个会问你。哈哈，我知道你要说哪个问题了。你为什么学中文？就是它，只要你开口说中文，这个问题早晚会来。所以提前想好一个答案，最好也带一点画面。比如，别只说因为中文很有意思，你可以说因为我喜欢一部中国电视剧，我想有一天不用字幕就能听懂他们说话。或者因为我的奶奶会说一点中文，我想在她生日的时候用中文对她说生日快乐。哎呀，这样的答案一说出来，对方的眼睛都会亮的。你看，自我介绍是一扇门，这个答案就是门后面的第1杯热茶。哈哈，门、铃铛、热茶，我们今天这个家越布置越好了。好，方法我们都说完了。可是小新，我猜很多朋友心里还有一个担心，方法都懂，可是一到现场一紧张全忘了，怎么办？这个问题太真实了，我有4个字送给大家：少背多练。少背多练。对，先说少背，千万不要写一大段300个字背下来，背得越多忘得越快，一紧张忘了1句，后面的全断了。哦，这个我见过，背到一半卡住了，站在那里特别难受。所以只背3句话，3句话是忘不掉的，钩子和愿望，记住意思就行。每次说的不完全一样也没关系。我懂了。3句话是固定的，像房子的柱子、钩子和愿望，像家具，可以随便摆。说得好。再说多练，每天给自己30秒，对着镜子做一次自我介绍，或者用手机把自己录下来，再听一听。录下来听，会发现很多自己没注意到的小问题。对，你在心里想10遍，不如开口说1遍。嘴巴是需要练习的，说过10次的话，到了现场，它自己就会跑出来。那如果到了现场还是忘词了呢？那就用我们的兜底句，笑一笑，说对不起，
我有点紧张。哈哈，这句话本身就是很好的中文啊。对啊，而且你说出这句话，所有人都会对你笑。大家都紧张过，没有人会笑话你。说完这句，深呼吸，回到你的3句话就可以了。记住，自我介绍不是考试，没有人给你打分，它就是开一扇门，请别人进来，认识你。门开得慢一点，没关系，开了就好。好了，快乐的时间总是过得很快，今天的节目也快到结尾了，我们来简单回顾一下今天的方法吧。好，第一，用3句话打底：我叫什么？我从哪里来？我在做什么？3句说稳，就赢了一半。第二，加一个钩子，一句具体的有画面的话，比如我会做西红柿炒鸡蛋，让别人想跟你聊下去。第三，准备2个版本，10秒的、1分钟的，场合不同，用的版本不同。第四，让别人记住你的名字，说慢一点，说2遍，再给名字一个小解释。第五，提前准备好你为什么学中文的答案，最好带一点画面。最后，如果紧张忘词，别怕，笑一笑，说对不起，我有点紧张，深呼吸，回到3句话。对，现在我想请正在听的你做一件小事，按下暂停，用3句话介绍一下你自己，就现在说出来。对，别等明天，你每说一次，他就熟一次，开口就是胜利。说完的朋友，欢迎把你的自我介绍写在评论区，我们每一条都会看，说不定还会回复你哦。如果今天的节目对你有帮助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，也把它分享给身边学中文的朋友。感谢你的收听，我是小新，我是小玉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再见。拜拜。